好，各位观众啊，就过来啊，大佑川桥哦，你看山峦哦，虹桥哦，溪流，然后啊蓝天，现在差一个什么电车啦？哎呦，哦，我们现在在这边在捕捉这个电车经过这个大佑川桥啊。跟这些枫红的山峦然后底下是溪流这个是日本的那种摄影专家很多人这个必拍大家都会来抢拍的地方那今天我们运气很好我们来的时候，时间有算准现在是11点半左右，还有9分钟11点39分，那个车子就会从这个桥经过那我们就可以拍到。这个名震江湖这个非常好看的大佑川桥电铁站哦。好，各位观众现在太阳出来了哦。现在是日本时间上午11点32分，我们在等11点39分的火车这样就可以拍到名震江湖的虹桥、山峦这个。还有溪流而且这个山峦是什么？是已经是枫红的秋风满山遍野的山峦那底下你看，这有2个，一个是汽车的桥，一个是火车电铁那11点多的时候有2个一个是39分由南向北，一个是55分由北向南那我们可以拍2次。那现在今天阳光非常的充足我们相信我们可以拍到非常好的这个大佑川桥这个电铁通过这边的一个精彩的画面，期待呢赞。好，各位观众我们再拍一段，现在是11点35分，距离电铁通过这个虹桥的时间还有4分钟那今天。真的是我们人品真的太好了啦人品好那个天气就会变好我们刚刚停车的时候还下雨你看现在文广已经站在那边stand by 他也要来拍这个火车通过虹桥的这经典的那我们的车子就停在远远的那个地方这个一定要塞下来这个要开车过来那在旁边。就是一条路桥我们刚卡在那个大佑川路桥上面那现在就是要面对从路桥上面往下拍这个虹桥然后山峦、流水溪流还有电铁，哇，这个好，然后天气晴朗几个非常好的条件之下的经典照片，期待呢。应该还只剩下3分钟赞你。好，现在火车过来了11点大概46分左右。这样开，慢慢的开过来，让我们拍。赞是3节的，3节的哇，今天天气都非常好。他用那个非常慢的速度让我们慢慢拍。是哟。我们拍到了山峦，虹桥，流水，火车。彩色火车3个颜色，水，哇，今天拍摄这个电铁成功，